我其实真的觉得我就是个陪跑的，我也不是第一次陪跑了，但是我会很开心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整个团队这是一个大聚会。那也是，因为拍完戏之后到现在，到现在差不多一年多了，我们今天是最多人一次。是。台前幕后的所有的大部分的演员跟幕后的工作人员都一起了，都来齐了哈。对，所有特别开心的是。而且我觉得最激动的就是能看到，就咱们的电影会放17次在上面各种片段。我想，对，因为17个提名嘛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所以那种感觉，我就一定要见证一下这个时刻。我之前一直说他们要是能下个双黄蛋就好了，但是我觉得其实像是不可能的。Aaron 的其实他的那个角色变化其实相对来说很大，就是从他前面怂得要命到后面就是那个激光枪扫射的时候，我当时在电影院看的时候非常非常震撼，所以我觉得他的希望很大，我要给他加油。最后的结果不管怎么样，我也会替其他人开心，因为我觉得做演员你必须要对自己有信心，但是到最后能不能拿奖是锦上添花的事情，也是交给评审的，所以我觉得现在心情很轻松。